礼物策划。我妹妹的生日快到了。你打算买一份特别的礼物吗？你是如何计划生日礼物的？我通常会观察他们1个月的兴趣爱好。这是一个非常巧妙且需要耐心的策略。我的手机里还存着一份秘密清单。你更喜欢买礼物还是自己做礼物？我认为手工礼物更能表达爱意。我不太擅长艺术或手工。你总能买到一本很有深度的书。我妹妹喜欢阅读古代历史方面的书籍。那么，一本珍贵的历史书籍就非常合适了。我会在老店里找找看。一定要用漂亮的包装纸包好。我还会写一张真诚的卡片。那会让他非常高兴。提前做好计划可以减轻很多压力。我同意，准备工作是关键。我现在要去书店。第2课，完美的礼物。我已经走了3个小时了。你看上去很疲惫，也很沮丧。我总是找不到送给朋友的完美生日礼物，总是。这对每个人来说始终都是一项艰巨的任务。我应该直接送他礼品卡吗？礼品卡虽然实用，但略显冷漠。他喜欢在家做意大利菜。你可以买一台高品质的意面机。安娜，你的建议真是太棒了。他有专业厨刀吗？我相信他已经有一套完整的了。那么，一套精美的香料套装是个不错的选择。我看到那边有家厨具店。我们去看看他们最新的库存吧。我希望他们能有一些独特的东西。我相信我们一定能找到赢家。安娜，你在这方面做得很好。我喜欢帮助朋友们找到快乐。我现在感觉好多了。第3课，印刷媒体。许多传统公司都在亏损。数字时代改变了一切。那些正在经历衰退的媒体，似乎纸媒正遭受重创。如今，购买纸质报纸的人越来越少了。大多数读者更喜欢使用手机。新闻质量是否依然如故？网络新闻传播速度通常更快。但实体书仍然拥有众多粉丝。我喜欢纸张的味道。我更喜欢在平板电脑上阅读。平板电脑非常适合旅行。杂志未来会消失吗？它们可能会成为稀有奢侈品。广告也已转移到互联网上。那里聚集了所有的大笔资金。记者必须学习新的数字技能。我们必须适应现代世界。我将创办自己的新闻博客。
这是一个非常勇敢的职业选择。第4课，甜饼干。桌上的每道菜看起来都很好吃。我整晚都待在厨房里。这些特色美食有售吗？无论是买来的包装饼干，还是自己在家烘焙的饼干，这些都是巧克力曲奇饼干。它们还带着烤箱的余温。我用的是祖传秘方。它们含有坚果或乳制品吗？它们有黄油，但没有花生。我要一打。我会把它们装进纸袋里。你每个周末都烤这些吗？仅限特殊慈善活动。安娜，你是一位非常有才华的烘焙师。谢谢你的赞美。我会把这些分享给我的家人。希望他们喜欢这种甜味。我相信他们一定会喜欢的。你想喝杯牛奶吗？那将是完美的组合。第5课，奇特的食物。我正在吃一些非常不寻常的东西。这看起来像是一顿很奇怪的饭。你觉得最奇怪的食物组合是什么？你竟然很喜欢。我喜欢在西瓜上撒盐。这是一种非常常见的夏季零食。我还喜欢把薯条蘸蜂蜜吃。听起来又甜又咸。我曾经试过辣椒巧克力。这是一种非常有名的辛辣小吃。有些人吃花生酱时会加洋葱。这太奇怪了，我接受不了。我喜欢简单的面包和黄油。我在吃蘸花生酱的酸黄瓜。我简直不敢相信你会这样。酥脆的口感和绵密的奶油味搭配得很好。我还是点我的清淡沙拉吧。你应该在饮食方面更大胆一些。我对目前的习惯很满意。人生苦短，何必吃乏味的食物？第6课，勇气记忆。你看上去对考试很紧张。我害怕考试不及格。当你需要勇气的时候，你会重温哪段回忆？我还记得我的第1次长途徒步旅行。那座山很陡峭，很高吗？这是我做过的最难的事。但你最终还是登上了顶峰。登顶后，我感觉自己无比强大。考试时要发挥同样的优势。我会尽量保持冷静。你已经学习了好几个星期。我对这种材料非常了解。那你就没什么好怕的了。开始之前，我会深呼吸。那是一个非常好的技巧。谢谢你的支持，约翰。你是一位非常有能力的学生。我现在感觉自信多了。我会等你的好消息。第7课，副作用。我们必须研究化学物质的影响。
这种药物存在许多复杂的风险。男性和女性的月经长期副作用包括风险增加，它会导致多种心脏问题。我们必须提醒当地医生。安全数据非常明确。我们应该停止目前的测试吗？我们需要实验室提供更多证据。患者必须了解所有事实。道德在我们的工作中至关重要。我将撰写一份正式报告。请提供骨密度数据。这是一个非常危险的副作用。我们必须保护公众健康。科学需要高度的诚实。约翰，我同意你的说法。让我们再核对一遍结果。我将开始新的扫描。机器已准备就绪，可以使用了。第8课，主题酒店。你应该去参观一下那个新度假村。这家酒店有自己的风格吗？其餐厅、商店、休息室和娱乐场所都体现了这一主题，例如巴黎。它看起来像这座城市吗？那里有一座小型埃菲尔铁塔。听起来是个很有趣的地方。工作人员会说法语和英语。我想预订一间房间。里面还有一家面包店。我喜欢新鲜出炉的法式面包卷。游泳池的形状像一条河。我可以带我的小型犬吗？部分客房允许携带宠物入住。每天晚上都有演出吗？他们有一个非常有名的马戏团。我今晚就收拾行李。酒店靠近机场。我会打车去那里。你会玩得很开心。第9课，世界历史。演讲可以改变整个世界。我正在学习美国政治史。各国都支持你，比尔·克林顿第2次就职演说。他谈到了新世纪。他希望全人类团结一致。那篇演讲很长吗？虽然篇幅很短，但很有力量。我欣赏他对和平的愿景。和平需要每个国家的共同努力。人们当时是否感到非常充满希望？人群确实非常庞大。历史是由伟大的文字创造的。而且他们的行动也非常勇敢。我今天会看这个视频。图书馆里有这本书。我想学习这篇文章。这对你的英语学习有好处。我将练习正式演讲。你学得很快。第10课，抵制诱惑。我们必须坚持节食。这些蛋糕看起来真好吃。我知道这很难抗拒，这很诱人，我们需要一个计划。我们应该买些新鲜水果。水果是更好的选择。
但我喜欢甜巧克力。现在就想想你的健康目标。我喝点凉水。这样能让你感到饱腹。我们可以分享一块小饼干吗？不，我们必须非常严格。约翰，你今天非常自律。我希望我们都能保持健康。我将不再吃蛋糕。这是一个非常勇敢的决定。我们去公园吧。我们可以慢跑20分钟。我现在感觉精力更充沛了。运动比任何糖都好。第11课，著名艺术。这是最著名的房间。那位神秘的微笑女士是谁画的？利奥纳多·达·芬奇最著名的作品是《蒙娜丽莎》。他的目光似乎一直追随着我。很多人都这么说。这幅画为什么这么小？它的价值在于细节。这幅画是很久以前画的。它已有500多年的历史了。他们是如何确保其安全的？它被隔在很厚的玻璃后面。我想拍张照片。这里禁止使用闪光灯。我将使用手机摄像头。请尊重其他客人。这位艺术家真是个天才。他也是一位伟大的科学家。我想看看他的素描作品。他们在隔壁展厅。第12课，每日正念。今天空气非常安静。我喜欢与土壤打交道。它无疑有助于我们在日常生活中获得正念和满足感。我种东西的时候感觉很平静。大自然教会我们要有耐心。每朵花都有自己的生长速度。我们也应该放慢生活节奏。我停下来呼吸新鲜空气。你早上会冥想吗？我每天都看日出。那真是个非常好的习惯。它能帮助我开启新的一天。和平源于内心。我很喜欢我的花园。这是一个色彩缤纷的地方。我打算尽快种些薰衣草。这种香味确实非常令人放松。你想喝点花草茶吗？我想要一杯热饮。第13课，购物清单。我们要去山区了。我们几乎没有食物了。出发前，我们先列个清单，写下需要买的东西。我们需要面包和一些奶酪。别忘了带瓶装水。我还会买些坚果。我们需要大量的能源。我们应该带些新鲜水果吗？苹果能保鲜1周。我会把它们添加到列表中。我们有急救箱吗？约翰，
我今天早上查过了。我们需要电池来给灯供电。我要买大包装的。我们应该带多少钱？在森林里，现金更好用。我要去银行。我要去商店。1小时后在这里集合。第14课，旅行注意事项。独自旅行可能充满挑战。我想看看整个世界。务必事先研究目的地并做好预防措施。明智之选，您计划停留多久？我将旅行3个月。你必须制定一个周密的计划。我将入住当地的青年旅社。务必妥善保管护照。我有一个秘密的钱袋。告诉家人你在哪里。我每周日都会给他们打电话。你接种完所有疫苗了吗？我上周去看医生了。这是一个非常明智的开始。我有点害怕。安娜，恐惧会让你保持高度警惕。我想结交新朋友。要谨慎选择信任的人。我会听从内心的直觉。祝您一路平安。第15课，互联网历史。这台电脑是很老的型号了。人们是如何使用互联网的？早期的万维网，所有网页都只有文本，到了20世纪90年代，情况发生了变化。那时，它变得更加注重视觉效果。图片加载速度很慢。约翰，你的网速很慢吗？它使用的是家用电话线。两者不能同时使用。没错，而且非常恼人。现在我们有了高速光纤。一切都快捷方便。我可以在手机上看电影。30年前，这是不可能的。科技发展日新月异。我们始终与所有人保持联系。不过，我还是喜欢老式风格。那段时间非常安静。我想学习更多历史。我将给你展示一些代码。第16课，每日锻炼。你看上去身材很好，很健康。我每天早上6点锻炼。你平时都做哪些类型的锻炼？我做的是有氧运动和力量训练相结合的锻炼。我每天跑步5英里。你用的是重物吗？我每周举重2次。它对骨骼有好处。我也练习一些瑜伽姿势。灵活应变对生活非常重要。我感觉比以前强壮多了。你有私人教练吗？我喜欢在网上看视频。你是一个非常自律的人。我想长寿。饮食也是一个重要因素。我吃很多蔬菜和鱼。
我会和你一起跑步。我们在门口碰面吧。我会带上我的水瓶。第17课，帮助他人。你想学什么专业？我想学习人类心理学。你的行为举止以及帮助他人的愿望令人钦佩，你对此进行过研究吗？我想从事与儿童相关的工作。他们需要很多支持。我可以听他们讲述他们的故事。倾听是一种非常难得的技能。我想让他们开心。你需要足够的耐心。我已做好努力工作的准备。你是否在医院做过志愿者？我每周5都去那里。这对积累经验非常有益。我在那里遇到了很多不同的人。它会让你成为一名更优秀的医生。我想了解他们的痛苦。同理心是最重要的工具。我会把所有的书都读完。理论固然重要，但实践才是关键。第18课，力量训练。欢迎来到我们全新的现代化健身房。我想锻炼肌肉。力量训练怎么样？你喜欢做什么？我喜欢举重和做体型训练。我喜欢每天做俯卧撑。这些对胸部很有好处。我可以使用重型杠铃吗？我们先从简单的开始。我想变得非常强大。你必须摄入足够的健康蛋白质。我健身后会喝一杯奶昔。这有助于肌肉生长。约翰，我会不会长得太大？不，你只会看起来身材更匀称。我想改善我的体态。举重可以帮助你站得笔直。我现在可以开始了。请跟我来举重区。我会尽我所能。始终保持背部挺直。第19课，欧洲权力。欧洲的新闻形势错综复杂。权力平衡正在发生变化吗？与一个从布鲁塞尔行使新霸权的欧洲超级国家平起平坐。所有国家都同意这一点吗？有些人想保住权力。这导致了许多旷日持久的辩论。安娜，团结很难实现。但他们拥有共同的市场。这就是力量的源泉。这种货币会一直保持强势吗？目前经济形势稳定。我想参观国会大厦。这是一栋非常大的建筑。我想亲眼见证历史的发生。你应该先学习国际法。我很快就要去上课了。他将解释这些复杂的规则。政治是一场非常混乱的游戏。但它塑造了我们整个世界。第20课，全球经济。您是否已审阅今天上午发布的最新财务报告？
我已看到有关国际贸易的令人担忧的数据。是的，全球经济衰退影响了许多企业和个人。许多大公司为了节省开支，都在裁员。对于当地工人来说，这是一个非常艰难的时期。我们必须找到刺激国家发展的新途径。你认为利率会继续上涨吗？大多数专家认为它们将保持在非常高的位置。这使得年轻人更难买房。储蓄账户的增长速度也跟不上物价上涨的速度。我们必须提醒客户，现在务必格外谨慎。如今，分散投资是一个非常明智的策略。我们是否应该关注新兴的数字货币市场？它们仍然非常不稳定，并且存在许多高风险。我更倾向于信任那些历史悠久、较为稳定的资产。在这样一个充满不确定性的时代，稳定是一种莫大的安慰。让我们准备一份向董事会成员汇报的报告。我将收集制造业的相关统计数据。我将重点关注7月份的消费者支出趋势。第21课，相信直觉。你需要一套新西装去参加重要会议。我想找一款看起来很专业的产品。我们应该选择海军蓝或灰色等中性色。我先去主街上的那家店看看。记住要选择舒适的鞋子和得体的职业装，其他方面如果拿不定主意，最后就相信你的直觉。如果我没有信心，我就不会买。对于任何大宗采购来说，这都是一条非常明智的原则。你觉得我应该带一条鲜红色的领带吗？一条红色领带可以展现出强大的力量。我希望看起来既友善又非常能干。那么，柔和的蓝色或许是更好的选择。我会对着镜子试穿几种不同的款式。不要让销售人员强迫你做出选择。付款前，我会听从内心的声音。安娜，你的个人风格很有品味。谢谢你陪我一起来给我提建议。能帮助好朋友取得成功，我感到非常荣幸。我们还应该找个漂亮的皮质文件夹来放我的笔记。这样会大大提升你的专业形象。第22课，租赁延期。我收到了你关于延长租期的留言。我想延长停留2个月。不，延期不会收取任何额外费用。约翰，你真是太客气了。我很喜欢这么安静的房客。我很喜欢住在这栋漂亮又干净的楼里。接下来几周您需要进行任何维修吗？厨房的水槽有点漏水。我明天早上会派水管工来修理。感谢您一直以来如此尽心尽责的房东。我希望我的所有住户都能感到非常舒适。
我今晚晚些时候会签署新的文件。您可以把它放在门口的黑色箱子里。扩建部分的租金价格是否保持不变？是的，目前我不会更改价格。约翰，这大大减轻了我每月的预算压力。我很高兴能支持您在这座城市的逗留。我会继续好好照看房间。我完全信任您能妥善保管这处房产。第23课，旅行计划。我们已经制定好了历史考察之旅的行程安排。太棒了！一切计划妥当后，我们就可以预定住宿，开始倒计时了。我会在古遗址附近找一家酒店。我们应该找一家提供健康早餐的地方。长途步行需要足够的精力。我今晚会在网上预订火车票。我们应该雇个当地导游带我们四处逛逛吗？导游可以给我们讲述许多有趣的秘密故事。我想为我们的报道拍摄许多高分辨率照片。我会带上备用存储卡和三脚架。我们必须查看沿海地区的天气预报。我听说秋季几个月里雨水比较多。我会带上防水外套和结实的靴子。我们还应该去市中心的当地博物馆参观。馆内收藏了许多青铜时代晚期的文物。这次旅行将是我们本学年的亮点。我很高兴我们能一起合作完成这项工作。让我们再仔细核对一遍预算。我们的航班一切似乎都安排妥当了。第24课，季度报告。董事会希望查看4月份的官方数据。我正在完成这份文件的最后几页。在做那件事之前，我认为我们应该先提交上季度的报告。我认为我们应该再核查一下市场营销数据。社交媒体互动数据似乎相当低。或许我们需要一种新的策略来吸引年轻用户。我们可以利用更多视频内容来吸引他们的注意力。这是当今非常现代且流行的一种方式。我会和创意团队讨论一些新想法。我们还必须考虑数字广告成本不断上涨的问题。效率对我们目前的预算至关重要。我将把我们的结果与上一年的结果进行比较。这将为我们提供一个非常有用的视角。你认为我们能实现年度利润目标吗？这将是一个挑战，但我充满希望。我们的新产品发布取得了巨大成功。是的，这是我们最新报告中最有利的部分。我将在10点钟打印会议所需的文件。请确保图表清晰易读。第25课，探险家。这本日记记录了一段非常艰难的丛林之旅。他因患核热而身体虚弱，只能骑在牛背上。
他能从如此可怕的疾病中幸存下来，真是个奇迹。他是一位非常勇敢、意志坚定的人。当地部落帮助他找到了药用植物。如果没有他们的帮助，他肯定会死在那里。我们必须将这本期刊在大厅里展示。他讲述了一个关于人类伟大力量和希望的故事。墨水颜色还足够深，方便参观者阅读吗？我们将使用特殊的灯光来保护旧纸张。我将撰写玻璃柜的描述。务必提及他安全返回的日期。他于1890年冬天回到家乡。他的家人看到他还活着，都非常震惊。他为皇家花园带回了许多珍稀种子。如今，这些树木依然在城市里生长。这是他伟大冒险经历的鲜活记忆。我们将于周五晚上开幕展览。我将邀请当地历史系的学生参加。第26课，文化之友。我想去亚洲旅行，研究他们的媒体，了解他们的文化。我有一个来自日本的朋友，他的名字叫诺里。他现在住在东京吗？是的，他住在一间很小的现代化公寓里。我想问问他关于日本新闻的问题。他非常友善，英语也说得很好。我想先学习一些基本的日语短语。你应该学习如何说你好和谢谢。那里的文字系统很难学吗？约翰，这需要多年的刻苦学习。我对他们的传统食物也很感兴趣。Nori 说，真正的寿司非常美味。我只吃过当地超市买的寿司。你一定要去大市场尝尝新鲜的鱼。我明天上午会申请交换项目。我希望你能获得旅行奖学金。这将是一次改变人生的经历。你可以就此写一篇非常有趣的文章。这真是个很棒的毕业设计方案。第27课，大坝。那座建筑是一项非常了不起的工程壮举。它建造的目的是为了控制水流。水源和休闲娱乐机会最著名的水坝是胡佛水坝，原名博尔德水坝。它位于美国科罗拉多河上。它为成千上万户家庭提供电力。施工对工人来说非常危险。许多男人在烈日下工作了好几年。我们应该研究一下水坝对鱼类的影响。对于许多当地居民来说，这是一个颇具争议的话题。当我们建造如此庞大的建筑物时，自然环境往往会发生改变。但该湖泊为许多旱地农场提供了水源。在现代土木工程中，平衡非常重要。今天大坝对公众开放参观吗？是的，人们可以从最上面那部分走过去。
从那里看到的景色一定非常可怕。我更喜欢待在地面上观看。我想看看里面的巨型涡轮机。它们会发出非常响亮而低沉的嗡嗡声。这是纯粹机械动力的声音。第28课，高飞。看看那2只老鹰俯冲的速度有多快。它们飞向彼此，看着有点吓人，因为我害怕它们会。他们非常擅长避免发生严重事故。他们正在争夺最佳狩猎地点。这部电影的摄影非常出色。你可以看到它们巨大翅膀上的每一根羽毛。大自然既残酷无情，又美丽动人。我更喜欢有小鸟鸣叫的场景。在屏幕上观看这些鸟类要安全得多。为什么老鹰能飞得那么高？它们利用暖空气将自己抬升起来，这样可以节省体力，用于最后的狩猎。我希望自己能像鸟儿一样飞翔。你需要一对非常大的翅膀。我还是会选择乘坐大型飞机。飞机比鹰翼舒服多了。他们还提供非常美味的小吃。别忘了欣赏窗外的美景。正因如此，我总是选择靠窗的座位。第29课，新的爱好。我看到你手里拿着一本很厚的小说。我喜欢读关于远洋航行的故事。除了阅读之外，你还有其他爱好吗？是的，我喜欢打篮球。我也喜欢用油画颜料画风景。绘画是一种非常放松的消遣方式。它让我能够表达我的各种感受。你多久和朋友一起打一次篮球？我们每周六上午都在公园玩耍。我不太擅长球类运动。纯粹是为了娱乐和健康。我喜欢在大自然中散步。约翰，这真是一个很棒的爱好。我经常带着相机去拍照。你应该找个时间给我看看你最满意的照片。我手机里现在就有这些文件。这张森林的照片真美。谢谢你这么友善的话语，安娜。我们现在应该开始读书会了。我准备讨论前3章的内容。第30课，晚餐客人。我们准备了足够4个人周5吃的食物。当然可以邀请莎拉和马克，太好了，我这就给他们打电话。希望他们这个周末不忙。他们通常很喜欢吃家常菜。我们应该为贵宾准备些什么菜呢？莎拉不吃任何肉类或鱼类。我要做一份超大的蔬菜千层面。马克喜欢一切味道浓郁的食物。我会在番茄酱里多加些胡椒粉。
我应该带一份自家花园里种的新鲜沙拉吗？那将是非常完美的配菜。我还会烤一个甜苹果派。安娜，大家都喜欢你做的招牌苹果派。我将使用从市场上买来的红苹果。我们有足够的椅子供6个人使用吗？我们可以从邻居那里借2把椅子。我今天下午晚些时候会问他。我很兴奋能见到老朋友们。我们已经很久没见面了。